我是 Phoenix。 今天我会介绍三本改变了我中学生涯的书。其实这三本书都不是实体书，大部分看的书都是在这几个网站可以看到的书。我平时的英文成绩在学校都是80、90样，都有去考试过，考即是在学校试过做 IELTS 那些。其实学英文是一个窍门，就是狂看书，因为看书是比较实用，因为它是会有不同的句子的形式，不同的 vocabulary， 所以是看完你整个英文整体的表现，所以你看书其实是可以进步到你的英文。所以我就是不断看书，所以英文成绩就可以这样进步。为了提高我的英文成绩，以及因为英文书实在太好看，所以我由五岁开始已经开始看那些整本整本的英文书，但是就很久没看过一本完整的中文书，所以中文成绩这样跌下去。中文成绩这样跌下去。今天我要介绍第一本书，就是 Vampire Academy。 整个 Vampire Academy 是有六本书，应该咁入面六本书都系围绕住一个故事啦，个主角系一个半吸血鬼半人类啦，佢就要去保护嗰啲吸血鬼啦，但系有啲坏嘅吸血鬼就出现啦，所以就佢要去打嗰啲吸血鬼啦，但系点知佢就中意咗佢个老师，所以就越搞越复杂，但系嗰个剧情系好刺激，亦都系好多 plot twist 嗰啲啦，所以好好睇，一开始睇就停唔到。所以我介绍这六本书。这个本书怎样影响到我呢，就是中学生我知道很多都要寻求刺激感，但除了外界那些或者去打机之外，看书其实是一个很好的媒介去找刺激感，因为那个剧情会令到你看到上瘾的，真的。所以呢，我妈喜欢我看书，因为我不会乱出街，不会乱识朋友，在家静静地坐在那里看书就可以了。第二本我要介绍的书就是 When Breath Becomes Air。 这本书就是一个自传来的，就是个医生去死之前去写的一本书，就是怎样去帮人，他的生命是怎样的，但是很可惜他最后未写完本书就已经离开了世界，所以他老婆帮他写了这本书。对于想去做医生的同学，我都很介绍这本书，因为可以让我知道做一个医生应该有的不同的特质，例如认真，要去即服侍每一个生命都是一个很宝贵的东西，因为一个人死之后他的家人朋友都很伤心，所以不是只是一个人的生命，而是很多人的生命。所以我将来想做医生，看完这本书之后都对我很大的启发，所以我介绍这本书给大家。我第三本要介绍的书就是 Night Circus。 这本书就跟前面那两本不同，因为前面那两本都是用白描的手法去写，很直接很简单，你很易明白，但这本书是比较抽象写的，就是好像那些古典文学那些，但它是大部分都是写风景或者很抽象地描述那个人，但其实个故事一直发展下去，可能可以说是一个即是 mystery 的书，因为它里面的气氛都是有点阴阴沉沉的。但是虽然这本书是比较薄，即是比较少的篇章，不是好像之前那样整个 series， 但是我想我学到的东西比他们之前那些书是多的，因为我学到里面怎样可以不直接去写那件事，用另外一件事去衬托。其实很多人都问我怎样去读英文，怎样去进步英文，但其实你做的练习不是真的那么有用，我想看书是最有用。其实我怎样分配这个时间呢，就是回到家就通常都不会看书的， 除非可能睡觉睡前半个钟，因为想看完一本书，但平时都是行街啊、坐车啊、等人的时间就会拿那些部电话出来在扫那本书，就其实很快看完，因为你会看上瘾，所以越看越快。其实看 YouTube 呢不是一定只是玩下玩下，希望呢我今天都教到大家一些东西啦。记得 Like and Subscribe 和 Comment， 拜拜。